机比较合适呢？那么我们就以这个车间，我们的钣金车间为例。其实这个车间呢，就是很典型的，在外面是属于五金加工的一个车间，一般是按照排气量来选我们的空压机。那么像我们的这种激光切割的机器，16公斤压力的那个空压机为主的一个产品。那么其他的，像我们那边在油气筒车间那边有个试压的一个位置，那个位置呢材量要求不是那么高，但是压力还是需要8公斤。那么我们呢就是选择的是活塞机去做这个测试压力。其实还有很多其他类型的空压机，像那个涡旋机啊、离心机啊，最常用、最通用的产品呢就是我们的那个螺杆机。因为螺杆机呢，其实从最小的5.5千瓦到最大的400千瓦以及以上的都还是有的。像活塞机的话呢，现在主流的市场是属于小排量的市场，那个1立方以下的0.6个立方啊、0.3个立方啊，都可以用到活塞机这边。主要呢还是要看那个工厂里面这些设备它需要的排量是多少，来选择我们的空压机类型。不管你有什么样的需求，欢迎您联系我，告诉我你的设备，让我来给你们做一个更详细的空压机设备管理方案。